进入到这一段的节目。昨天晚上美国的经济数据叫做双喜临门，那今天台股的表现也非常的强劲，可是呢没有量哦，今天的成交量依旧在4200亿以下，但是外资倒是大买了400多亿，有没有什么样局势上的扭转？大家都在说等第二只脚，可是等不到，似乎就要 V 转了，很多人又开始担心没有买到到底该怎么办呢？好，先来欢迎这一段的三位来宾咯。第一位是盈利投资的中国中中总。好，还记得中大胆前两周的叮咛吗？其实他认为这波的反弹是有机会到22600点，今天很接近了，所以今天中大胆告诉你，下个礼拜可能是您部分获利了结的时间点哦。但如果您很想持有股票的话，也不要担心，因为每一次中总提供给您的股票都是有基本面保护的。等一下会告诉你最新一批三绿三升的金中护体好股票哟。好，第二位是我们的晋级风火轮艾伦。先恭喜艾伦右手臂完全长回来咯，现在盘面上的主流几乎档档都是他主要在看的题材。礼拜一艾伦来已经告诉我们要勇敢的右侧进场，礼拜五来做验收，发现三大族群都非常的彪悍哦。第一个就是他擅长的机器人，另外两个就是台积电买了群创的厂，所以擅出型封装 CoWAS 先进封装，今天一并艾伦教你做右侧动能交易哦。好，第三位是我们的筹码专家权证小哥。好，上次小哥来抢反弹，动作非常快，已经快速离场了。那现在多空交战的时候，如果以筹码来看，到底偏多还是偏空呢？不好意思，小哥告诉你，大户现在相对是比较保守的，但也不要担心哦，因为资金非常集中在一些地方，例如整体的半导体设备，等一下全面做筹码的见证之外，也可以帮您再找找看有没有关键分点再买，现在股价还在地板的来抢一下，风险其实并不高哦。好，首先有请钟大胆。是，好，你的朋友是投信，昨天是卖，然后今天买了，但是让人家觉得有点担心，33买之后突然变卖咯，有没有什么样的征兆？我这个标很凶哎，下周你觉得要逃，为什么呢？下周上半周就要逃，下周就上半周就要逃。那我觉得来讲的话，这大盘坦白讲，这一波的指数已经上涨已经到一定的程度了哈。是，上礼拜你问我说可不可以大胆，我说哎还可以再大胆一下。上两周你都觉得可以。对对对，那这礼拜就上涨了880点。那这礼拜当然就我今天的台股会大涨，我想当然最主要还是在一个美国的一个经济数据还算不错，美国的一个七月份的销售有我预期哈，然后上周的初领失业救济金的人数减少，所以呢这样的一个数字也让昨天的相关的这个美国的费城半导体或 NASA 这些等等都出现一个大涨。那这个另外来讲的话，台积电 ADR 或辉达也都出现一个大涨。那我想这个变化的情况来讲的话，每个月都会有一个所谓的突然好又突然不好，所以也跟现在的指数是一样，有忽好跟忽跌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台湾的指数哦，台湾的加权指数在这一波当中，已经快接近到这个黄色线，叫做季线，是，已经快来到这个位置去了哈。今天正上月线条。那所以今天看起来的全指的一个四大全指股，台积电、鸿海、联发科、广达，这些都是出现一个比较明显的强势上涨。这个上次我们讲大型全指股就提到过，低档有人在那边护盘，是，你都看得出来。所以呢，这波会上大涨上去是一点都不意外。那 OTC 的部分，今天是甚至比这个加权市场啊来得快哦，涨得过这个所谓的季线位置区哦。那包括像雷科、精材、有威科、广明这些都出现一个大涨的券的一些现况哦，所以我想这个部分看起来目前这个走势气势已经有出现开始比较好一点点。不过我还是要提醒投资朋友，在过去我所看的第三季通常是比较走势比较不是那么的明确哦，它不像第一季或像第四季一个很明确的一个走势。既然是如此的话，那在这个位置来讲，我个人比较偏向要胆小一点啊，胆小一点啊。为什么呢？来看情势大好，但你胆小。我胆子要小一点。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十年当中啊，你会发现第三季都是偏向是下跌的情况。好，那这个近十年当中的平均的跌幅是1.83%。那这个当中你也发现一个现象，就是最近的三年，21年、22年、23年，
大致上都是偏向下跌。所以如果眼尖的投资朋友应该还可以看得更清楚，就是说你会发现这近十年的平均的跌幅大概是落在-1.83%，大概-2%左右。但是呢，如果我们再仔细去看，你会发现它有三种现象。一种就是偏向零，就是在中间值的零或0.92或1.56，这是不会大涨很多，基本上就是那一季大概就持平。持平的。另外一种就是大跌，就高于3%，就这样子，或这个，要么就很大跌，要么就是另外一个大涨5%以上。换句话说，现在来到十字路口。好，我看你这两天大家都讲十字路口。那这十字路口呢，一种就是接下来就是来这个位置。好，因为现在目前还是负的哈，那在未来就是季底的时候，一种现象就是零，就是会回到半年底的23032，六月底的收盘位置就在这个位置。另外一种就是啪来到这个位置24000多，24000点，就是大概5%以上。另外一个就是往下来这边的投资人就看你的十字路口要选择哪一个。那以我个人来选择来讲的话，我比较偏向是，我暂时会偏保守一下，好，会保守。首先来讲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大盘目前来到这个位置点，已经接近到之前这个22652点，这一波的大盘这样上涨，坦白讲，对多头市场来讲，这个坦白讲都算是简单。是为什么？因为这边下杀没量，这边上涨当然就是没什么筹码的压力。但是呢，来到22200点以上，各位发现哦，当时因为这边季线，大家会去做一个所谓的强短，应该做承接动作。所以呢，这边的量呢，你会发现这边都有5500亿，也就是说来到22200点之上，真金白银就是要拿出来，每天就要拿个5500亿，才能够消化先前这边的所谓的压力位置区。是，以今天礼拜五的收盘指数，坦白讲，我叫做 CP 值很低，因为你现在很低，因为现在已经22300多点，离我所讲的，就是我们如果把1.83%的平均跌幅把它换算回去的话，那都来到22610，就是会跟过去的平均指数是一样的。那这样子，它1%啊，这边上涨将近有2000-3000点的位置，你为了后面的1%，还是要赌下面的这个往下的修正，所以我认为说了。再涨上去，这一群人在等着获利调节，所以这波来讲，你可以把你手中的个股适当做一些调整，就是一些弱势股的把它换掉，强势股呢适当的把它做获利调节动作。投信呢，我发现我还真的跟投信的想法还蛮相似的。是，你发现这一天我礼拜五来的时候大跌，我还特别讲说，下礼拜1、2、3这三天你要勇敢的适合承接，所以发现投信这三天还真的买最多。是，我发现我们的想法还蛮接近的。那投信在这位置昨天出现第一次卖超，我觉得来讲是可以理解的，因为呢，8月14号公布财报之后，8月15号他第一天开始卖，表示什么？他认为对后面的财报可能没有之前想象的那么棒，或许是跟辉达这些相关产品是往地延也有相关的。第二个部分是在于说，他原先是在这根黑 K 的时候大量进场去买，但没想到后面还多了他三天，所以他这边有点算是在加码摊平动作。好不容易这一波在这个低档位置，我大概算一算哦，大概总共买了500亿，500亿坦白讲，他这一波如果从20000点左右由这个位置算到这个位置，500亿不差，更何况在这边签钱也是他买的，所以呢，既然是如此，500亿有被他压到的话，那倒是。在这个位置可以适当做一个所谓的调节动作，好，短线获利了结。对对对，那当然下礼拜我最主要，我认为还是在台积电哦。台积电的部分啊，上次我们特别提到过，有人卖在台积电跌停板，这一二十年很少看到台积电卖跌停板，果然是不出奇然。包月天量往上，所以呢，我认为说了，台积电的这边会让整个大盘在低档不太容易再失手再创新低，但是呢，在高档位置去，我认为会有一些开始有一些压力。那但是呢，我觉得这只是短时间的位置趋势，因为下礼拜台积电8月20，德国厂要动土，然后呢，7月份上次我们讲过了，营收不错，但是8月份的营收 momentum 跟 YOY 可能这个压力会稍微大一点。那21号是台指期结算，是这一波上涨从低档上涨起来已经到第9天，刚好上礼拜上半周，我觉得倒是蛮适合去做一个高档做调节。K 已经到84，也逐渐进入到超买区，所以我还是特别强调，这个位置 CP 值不高，是你再往上去，我只认为说空间相对不是那么大。好，
但不会那么出现重挫。好的，但还是个别公司啊。好，这边有一些股票是你之前有帮我们介绍，因为大盘很震荡，但是你挑出一些有体质的股票。事实上，像元泰今天还创下历史新高，对不对？海月还原日 K 也离前高非常的近，所以还是有一些具有保护力的股票，他们能够在这时候发挥功能。没错，我想包括像之前上礼拜讲的联电，好，重挫都对他们影响。你要能讲筹码早就归到归宿了，是。那元泰的部分也是一样。然后呢，这个海月也是一样的情况，所以我想还是回到一个重点，还是看个别公司的表现，是个别公司的表现哈。所以同样都是生活在一个叫做集中市场或上柜市场上，为什么有些公司可以创新高，为什么有些公司会一直破底？不外乎就是业绩营运的问题哈。好，等一下制作单位哈，希望你今天再多讲一些，好，所以要颁奖了哈，颁奖下面要奏乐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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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金钟奖，金钟奖，因为你会金钟护体，对不对？是是是。所以等一下要告诉大家，虽然下个礼拜一二三你是站在卖方，可是大家也不要都没有股票，所以如果要有股票的话，要选哪一些有一样金钟罩体的？好的哈，这个我要致辞吗？我开玩笑，开玩笑，给你30秒。开玩笑，开玩笑，谢谢。好，谢谢主办单位的美编啊，帮我做这个金钟奖，人生第一次拿金钟奖。好，我帮您先收着。谢谢。好，那我觉得现阶段的财报已经公布，而且指数已经来到位置高点，所以呢，我觉得现阶段你还是以保守稳健为原则。尤其呢，半年报公布完之后，接下来就是各个研究员要努力做功课的时间了哈，因为相关的这个研究报告还在酝酿当中，因为这个都会留在所谓的第三季，应该留在11月份大型法说会再做说明，所以既然是如此的话，我想有三绿三升的公司，倒是你在未来大盘在修正过程当中，你可以留意他们后面的发展，包括像远东新、东河钢铁、成林、统一石、华硕，他们的毛利率跟盈利率还有税后存益率，在这个第二季当中都是三绿三升，这表示什么？公司的发展已经有稍微做好转，那这些公司或许不是你熟悉的一个公司，大部分好像是传产，都说传产公司，因为我说了这个飞成半导体现在跌破上升趋势线，我觉得来讲，我在这个位置本来就会比较偏向保守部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相关的公司，我大概今天就来介绍一档叫电子跟非电子给大家做参考。各选。首先来讲就是华硕的部分了。华硕过去我也曾经提到过哈，这家公司真的是体质非常好。那各位发现它的整个营收 YOY 的部分，在第一季的时候还不感觉到很强劲，到第二季的时候都已经出现两位数的成长。重要的是你来看一下，它的营业利益率已经到上半年已经 6.13%， 比前两年的2%来得高。更何况你来看一下，今年上半年 EPS 23块，非常高，对。去年同期 EPS 赚多少？1.2哦，不是打错哦。去年同期只赚1.2块哦，这件事情其实你很早就讲了，我会特别讲了，你很早就讲了，所以他去年是非常低基期，今年一定会往上来做一个所谓的高低基期做对照。是，那我们发现他是32年配发股利哦，那今年配发股利率大概是80%哦，你要发现哦，他配17块钱，那如果去年赚21块配17块，今年都已经比去年的成绩都已经达到了，你自己计算，我认为股息殖利率5%应该是有机会达得到，所以投信长期在做一个买超动作，所以我想这家公司是已经达阵了，今年上半年已经超越到去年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股价走势，它股价走势就是很温的，上升长期趋势线，那各位发现一个现象就是这一条的上升缺口就是什么？就是大盘破，大盘破底的时候，它敢出现一个大幅的向上跳空缺口，换言之也就是什么？未来大盘如果在下跌的时候，它这边就产生所谓的很重大的支撑区，因为能够在这个大台风当中出现这样子一个大幅的一个向上跳空区，我表示是非常有买盘的支撑，但是高档位置区已经来到，我觉得在这个季线附近应该是可以酌量做一个考虑的部分。好，那另外一个就是也大家很久没去看了，就是马口铁的做胆工统一石，它的情况也是跟刚华硕很像，今年上半年把去年赚的部分全都达到了。我们看一下哈，它的之前的营收也不是很好，但到4、5、6月份，发现营收的 YOY 成长到20%，而且呢，盈利率4.9%也比之前来的高。那当然为什么原因？当然最主要原因在于什么？夏天饮料你就喝多，巴黎奥运大家都是要什么喝这个所谓的饮料，所以呢，包括铁罐、铝罐这些等等包材的，上半年它出货就比
过去来讲话，它的整个获利很明显的增加。那我觉得来讲话，它现在上半年赚 0.43， 去年赚 0.43， 换句话说，都已经把去年的成绩已经达到了。而且呢，这家公司是统一集团里面的一个一份子，那净值呢大概是12.5左右，所以像目前的 PB ratio 大概是差不多 1.25 倍，也就是说，如果它今年配有 0.3 块的股息，看起来不是很高，但是呢我认为说，对一个保守稳健的人来讲，他拿到银行放定存，跟拿到派这边放的话，也是一样，可以有拿到2%到3%的股息率，我觉得这位置它的机会比较大。怎么说呢？会发现其实之前也是存股的一个标的，对对 对，但是它比较受原物料波动会比较大一些，所以今年几乎没有表现，没有表现，没有表现。那上半年呢，它已经在这边打底，打了蛮久了。那我刚才提到过，它的净值是在12.5块左右啊。哦，所以如果说这条蓝色线叫连线，那你发现它压在连线在这边，这么可怜，季线也在这边，那长期来讲的话，统一集团也是一个稳健的公司，我觉得在讲这边倒是对一个比较稳健，或者是目前市场上资金找不到 parking 的地方，我认为说这家公司倒是未来可以值得再去做追踪。好，虽然你有提醒下礼拜的上半周可以做获利调节，是，但也有很多人觉得我都还没有买到什么东西呢，那要怎么样处理手上的资金？我觉得手上的资金你还是先把它抽一部分哦。坦白讲，上涨没赚到钱没关系，但呢下跌过程当中，这个是亏损是会让人家不开心的事情，所以呢，与其呢你在这个位置当中，我倒是认为说你可以先留一些资金。我觉得现阶段你还去买一些比较乖离率比较小的这些绩优个股。好，这边非常谢谢金钟奖得主钟总哦，谢谢谢谢。好，钟总讲的非常明确哦，节奏感大家有没有抓到呢？因为上两个礼拜钟总都是看要勇敢买进，会反弹上来，但是到了22,600点的附近，他反而觉得是分批获利了结的时间点。如果一定要持有，请记得金钟护体的好股票由您做选择了。好，广告回来，我们的右手臂接回来的艾伦要上场了哦，他也是机器人的正宗哦，所以等一下来看一下这一波机器人哦在跳舞，到底哪一些可以挑？另外，台积电买了群创的四代厂。扇出型封装、科瓦斯封装都有非常多右侧动能的好选择哦。好，虽然中大胆觉得现在不能大胆，但是右侧动能就是要勇敢，所以礼拜一的时候艾伦已经告诉你右侧动能它是有进场的，也有帮大家选择了一些好股票，等一下一样发奖状哦，因为礼拜五就可以验收了。那今天有更多的选择进来了，除了他擅长的机器人，其实CPO 他也有在看，还有就是扇出型封装了。好，艾伦今天听说要跳另外一种，对，今天是星期五晚上好，今天你要改跳芭蕾舞吗？今天我们那对啊，那个大家有去看我的梗图好，因为今天的没有看到第二只脚，是，但有，但是它的脚在天上，没错，等一下来看一下哦。现在你的右手臂是完全的回来了，接上来，接上来，因为你有机器人手臂，没错，机器人现在在轮掌中都不会掉下去，都轮流的上涨甚至创新高。另外今天帮我们解读了台积电买了群创的四代厂，所以现在台积电两个题材你就要帮我们看了，一个扇出型封装，一个是今天也复活的 CPO。 好，这个机器人呢，我先讲下礼拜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个你也变注意了。对，因为什么？因为通常这个展开始或者是快结束的时候都会有些利多出尽，对，因为下礼拜8月21开始嘛，所以反而上去的时候如果想要追的朋友就先停看停了。好，那没关系，我们等下再来讲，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大盘的整体的概况。好的好的好的，第二只脚，第二只脚在这里啊，拍谁？这一次台股第二只脚比较高一点，高过身高了对，今天看到这个我觉得蛮好笑的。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之前有三角粉，对，那我们之前就说了嘛，这个 MH 站上之后会拉出上升趋势，是，没有错，我们这边站上之后呢，继续创新高，是，对，所以来到这边呢，大家要稍微注意几个重点了，因为来到这个位置啊，已经有一点点压力开始越来越重了，我们刚刚这个钟哥已经讲过了，对，那我这边，对，我们这边呢是继续的做一些延伸，我们从这边反弹到这个位置，一定要稍微注意几个地方了，就是回补到了这个缺口的位置，在22500。好，22500。对，今天最高点还没到，你非常接近了。对，那再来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最高点，这个最高点在22600。好，跟刚刚钟总讲的
点很类似了哈，对，2600，对，这652啦，其实数字是652，是，可是呢，这边不只是啊、这个22650这边，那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高点算下来，我们这边反弹的幅度到这里啊。这个黄金切割率是0.618，对呀、啊，对，好厉害，因为本来对不对，想说0.5差不多了，对，就它到0.618，对，没有错、哦，所以也就是说22500到22600这边呢，我们要稍微注意一下，压力区应该会蛮重的，嗯，对，那蛮重的也不用太紧张，好、哦，这边我觉得这样直接下来的可能性也偏低，好，那就是看这个脚要不要稍微弯下来一点点，对，弯下来一点点，你示范一下好不好？对对对对，用弯下来一点呢，可能还高一点点这样，然后在这边呢，看有没有一个碰支撑区之后有一些止跌的讯号。好那支撑区有一些像是在221还有219以及216、哦、好那这边都稍微有一些支撑带那主要是因为都是一些缺口的位置啊是所以我们这一次到目前为止留下了五个多方缺口、嗯、被回补了一个是所以下面还有很多支撑哦那也就是说我们下次开始真的要打第二只脚的时候看能不能出现一些止跌讯号譬如说像这里啊，有类似这样的止跌讯号，或许就是新的一波买点可以去做期待。是，对，所以在这边下礼拜我们稍微注意一下，因为还有月结算、嗯、啊，然后还有一些碰到压力区的状态，所以如果在这一堆压力区出现了一些，譬如说像是长上影线啊，或者是说像这种大黑 K 啊那种这样的话，可能短线上真的会出现一波整理。那相反，如果收盘价直接站上去 OK 啊，那就是继续走高了。好，对，所以我们是下礼拜要稍微注意这几个事情。好，不过这个礼拜一你有来、嗯、对不对？就已经提到那时候已经有一些右侧动能进场的条件了。大家可能手脚真的要快一点，因为今天礼拜五就已经出现可能压力比较大是，包括好，今天盘中创下历史新高的万润，但是它回档爆量。嘿，好，这个要注意一下。等一下教我们一下好，金源电对不对？好，缓缓的往上垫。秦雅更不用说了，创下十几年来的波段高。嘿，没有错哈、哦。所以如果周一之后，朋友有去做介入的，然后记得今天碰前高，虽然盘中有过，可是它收盘价没有过，那没有过又开高走低的一个长上影线，再加上这个量超级大，所以肯定有人今天先跑。对，那后面要稍微注意一下回测能不能出现一些碰五日均线的支撑啊，才有机会来消化这个大量卖压。对，那金源电就是继续缓垫高了。那金源电股性本来就这样，很容易留影线啊，它超爱留影线的。真的耶。所以对啊，不是胡子就是头发。对，好、哦，很多，它很多，所以它目前来说啊，一个扩厂的这个利多可能还在发酵，那再加上它也是相关的 CoWoS 系列的，所以我反而觉得它还是可以再去等一下，说能够走到哪。那再来是秦雅，秦雅也是一样，这几天都是量滚量啊。越滚越高，可是每天都有黑 K。对对，那秦雅的股性本来就是这样子，它要么就是一路给你上去，要么就是这样洗到你会烦。是，对，所以它目前来说还是维持多头。那只不过今天一样，这一根跟万润是一样的，创新高后有一个大量，我们都会建议做一些部分的调节，剩下就看它这个右侧的形态什么时候做结束。是，对，这个是后面我们可以继续注意的啦。好、啊、恭喜，如果有买的。好，恭喜！哎，叹息，没有帮你颁金钟奖了哈，送你一个爱心的。OK， 谢谢，谢谢，谢谢。好，再来我们切入今天的主题了，就是这个台积电的 AI 计划 ，A 计划。好，那主要就是这个买了群创的南科厂，是。对，那这边呢，大家会被认为说啊，它就是一个下一个先进封装的据点。是。对，那主要呢，还有这一个。扇出型封装，我记得礼拜一有提到部分扇出型封装，是的，好，再来呢，看一下哈，这边已经开始投入了啊，这个是原本群创的厂哦，它沿用了大概70%的设备，是，然后已经在这个 FOPLP 8年的时间了哦，所以它其实是有一定的技术性的，好，那干脆我直接买下来，哎，我就省了这一波的时间。那他们自己也说了，魏哲家也说了，3年后 FOPLP 技术成熟，到时候台积电会具备量产的能力。对，也就是说台积电已经跟你讲了，我未来就是要搞这个啦。好，就是要做，因为之前也有些争论说他不一定要做这个，是，但现在看来就笃定要做，应该就是要走了，所以他绝对会是未来啊。我们想说3年后嘛，那再给他3年的时间，应该2-3年内都会是一个趋势啦。嗯，对。那再来另外一个就是啊，9月4号的半导体展。我们不只有自动化展，我们还有半导体展。好，对，是，所以自动化展很多啊。哎，对，所以看，最好是每个月都开一个展。好，所以这边呢，除了刚刚讲到像 CoWoS、像 FOPLP 之外，啊，还有 CPU 也可以去做一下期待。对，那 CPU 规模呢，这边2022年6800万美元，到2028年会有6.13亿，10倍的成长。那大概6年时间非常大。好，那这边呢，我们后面也给大家一些相关的概念股。是，这是一些利多的新闻啦。
好，等于基本面虽然有升，不过像 CPU 他们的获利能力就比较参差不齐。是，没有错。好，我们先来看一下，等一下呢，来，这边就有了。好，这边 FOPOP 这个常看到的是啊，君豪、致胜、蒙利跟精彩科。是，对。那 CPU 呢，有讯星 KY、波威、光盛跟正林。对，那今天呢，这个是一些产业的基本介绍。好的，也有把它半年报的部分截给大家看一下，参考一下。是，我们就直接切入正题。好。首先呢，第一个就是君豪，处处有奖状。哎，君豪我们之前有讲过，对，7月31号。好，那这边比较可惜啦，因为大家都是不管是好或坏，那个时候都出现一个恐慌性的卖压，是，对，那到时候就看嘛，反弹幅度谁比较厉害。那君豪其实也蛮厉害的，因为他已经站回全部均线了，哦，在这边就站回来了，是，对，那今天继续收红 K， 未来要挑战的就是这两个大压力区，这两个大压力区在115.5。好，这边可能支柱，但应该都是有量的压力区，哦。对，这个像这一个量就非常的大了，哦，对，所以这个地方呢，是我们下礼拜要去做挑战的。是，对，那它其实呢，还有跟一个升阳半啊，哦，升阳半今天是涨停板，涨停板创高。对，所以再生晶圆跟像这样子，其实都可以去注意一下，他们都是题材是有联动在一起的。是，好，那再来另外一个是致胜，哈，致胜的部分呢，这边它除了这个半导体之外，它也有 PCB 的设备厂。对，那现在东南亚很多嘛，像马来西亚一直在扩厂嘛，所以相关的也会受惠到自身的身上。那这边呢有一个下降趋势线的破坏，那破坏之后呢，它这边拉出了一个上升趋势线，所以它目前的位阶不算高。为什么？因为它刚刚站回全部均线而已，所以呢，比起像万润已经创历史高，然后跟这个均线都拉得非常开的状态之下，其实啊，这一些两个的形态上都会比较偏向低位阶，嗯，是，对，那低位阶不是说它这样子就一定高位阶啦，或者是说这样子就一定低位阶。我通常会去看说它形态，比如说回落多少，是，那或者是说均线有没有跟上来了，跟收盘价跟均线的做比较，那我会认为它这边是低或者是高。现阶段呢，我会觉得它刚全部站回来不算高，嗯，对，那君豪也是一样，只是要有大行情，这两个要先过。好，这个是 FOPOP 的部分。好，再来呢是这一个 CPU。好 ，CPU 在这一波股灾是跌比较重的一個，哎，对对对对对对，很多应该都破线，不符合你右侧动能了。是，甚至是大盘还没跌，嗯，他们就先跌了，嗯。对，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有没有机会重新捡回来？好，光盛今年应该是上半年数一数二的标股了。好，那这边一样也是光被动元件，然后七月营收呢是年增149%，它是少数这个 CPU 真的是已经关注到营收身上的个股。对，那还有受惠美国基建。好，美国基建呢，它也是有受惠的，不过形态上我们还差一点点。嗯，对，今天有了挑战月线，是没有过的。那把两个高点连起来呢，它是有一个下降趋势线的，哦。对，那今天原本是开高，开高后走低，走低回测五日均线又拉回去，收0.5%的跌幅，基本上等于没跌。所以这边看起来有一点在做压力测试，那就是在这边做一个反复的测试了。那这边只要月线能够做突破，我会认为它至少先来补缺口。好，再来挑战这边的缺口，对，这个是后续可以去注意的，所以还差一点点，好，还差一点点。所以 CPU 我们现在还是要看光盛的状态吗？就像刚刚，之前提到机器人看所罗门，是 CPU 还是看光盛？还是看光盛，好好好，对好。其实后面有些人在接棒啊，像是波罗威有在接棒，对。那目前来说，我个人认为指标股可能还是光盛，嗯，那后面上权是很有机会的好。好，那接下来我们讲一个之前有讲过的，好，那比较少提到它，就是正林8147的正林，它是做连接器，然后它是有跟辉达是有供应链的。辉达概念股是。那目前来说呢，一样，我们形态都找这种下降趋势线破坏掉的，哦，今天站回全部均线。它今天有一度涨停板。是，嗯，那它其实就会是光盛后面的版本了。哦，好像光盛是还没嘛，然后那正林是已经出现了。那今天又出一个大量，所以呢，在这边大家可以注意，如果光盛像正林后续一样拉出这种红 K， 就可以特别去关注一下有没有继续走反弹的空间，走势是非常不错的。好，等于 CPU 之前很夯，对不对？大家都很关注，但跌下来大家觉得好像这个族群没救了。事实上有在契机回来的状况，欸。是它，我个人认为它会是明年的一个大趋势啊，好，所以大家还是可以注意，跟 FOPOP 一样。好，机器人，好，这两个礼拜机器人是很厉害的。是，那机器人呢？这个应该大家没做过都有听过了什么所罗门、罗森啊、蒙利啊、值得等等的。好，那不过呢，在营收上啊，哈，这还是有一些是没有到真的是有年增啦。对，小小的有在成长，还是有在成长的。对，那本来这个机器人相关的就是一些工具机嘛，或者说一些机械零件，对，所以他们算是已经台湾很老牌的一些公司了，嗯。那只不过这个今年有题材，大家才来每一个都灌一个机器人的概念股，对，所以我们还是注意一下，真的如果要走得更长，那未来的
这些题材营收有没有灌到基本面身上。对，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所罗门啦。好，所罗门呢基本上你可以不用去做它，好，但是你看机器人一定要看它。好，我们刚刚讲它是神主牌的概念。对，这个神主牌呢其实表现还是很不错的。是啊，这里下降趋势线破坏，今天再创一个反弹高，今天还挺强的。哦，今天这个五尾盘之后啊，哇，那个拉到快涨停板。对啊，不过后来又被当冲了，可能卖下来。好，那不过没关系哦，所罗门它只要不继续出现一个右下角就 OK。好，哎，就 OK。Hold住。对对对，你就这边站好就好了，不要动。对，那再来呢，就是今天介绍两个啊，蒙利跟值得。好，蒙利之前有说过，蒙利老板是应该打给你谢谢一下，应该看能不能送一个机器人手臂给我，开玩笑开玩笑，真的要谢谢一下啊。对，那蒙利呢，其实它不只有机器人啊，它也是 FOP OP 里面的，对，多题材的，是它是有两边都有沾到的。好，那这边也是一样，下降趋势线有破坏。好，那这边开始做止稳啊，我们之前有说过，所以在止稳的过程中，其实它在 FOP 里 FOP 的 PE 里面呢，算是涨比较慢一点的。嗯，对，那我们稍微注意一下，看后面有没有做一个补涨行情。再来另外一个是值得，值得呢，它其实在这里有一点点的大量位置啊，是，对，所以我会觉得先看看，好，因为这边是一个大量黑 K。可是这几天呢，这四天它其实都有守住前低的位置，是，在这边做防守，那。在这边做防守的过程中，如果我要做进场，哎，我前低这个平台跌破，就要记得做一些调整。对，这个是目前我觉得其实很多都可以看，但为什么没有选？我觉得会更好。譬如说一直在向上走高的，罗生，对啊，对对，隐憾这一种的。可是因为第一个，他们这个太多的筹码在里面了，不只是波段的，当冲隔日冲太多了。对，那像很多今天涨停又打开，然后尾盘又收回去，所以这个对我觉得对，如果不是这么熟悉的投资人来讲，会。压力比较大，对。那另外一个要提醒的就是下礼拜8月21日是自动化展嘛？对，那我们其实有一个前车之鉴，就是6月的 Computex 展，是啊，可能前三周哇，什么相关的都电脑展都一直喷嘛。可是6月那一周开展那一周，哎，很多都是向下走跌。所以呢，这一次也要注意一下。而我们机器人炒到这边啊，也2周到3周了。对，那下礼拜8月21日礼拜三开始做展出的时候，相关机器人会不会遇到一个利多的调节？对，这个可能是下周除了大盘要注意之外，哎，机器人可能也要稍微注意一下。好，整体的资金气氛或大盘气氛，可能也会让这个族群利多有出尽的可能。可是还是一样，守右侧动能交易的纪律啦。是的，没有错。没有破线也不要太紧张。对，可是这个真的很多厉害的筹码在里面，所以你。如果要做短线的，对，哎，要卡注意，哎，要小心一点。好，然后这边要帮你的 IG 做一下宣传哈，请大家去订阅艾伦说的 IG， 里面也会有很多你讲产业的资讯了。是的，好，这边非常谢谢艾伦冯火伦。好，虽然艾伦现在手上很多的题材都非常的夯哦，不管是删除型封装或是机器人，但是还有提醒大家，因为下个礼拜大盘的压力来说真的会比较大，那机器人展我们要注意会不会有利多出尽的问题，是一个很好的叮咛哦。反而是 CPU 这一波跌得那么深，那是不是弹上去其实会展开另外一波的新行情，提供给你做参考咯。好，广告回来，我们的小哥要上场了。小哥上次教你抢反弹像抢银行，现在有没有一些新的波段的想法呢？大户主力在这个十字路口到底偏多还是偏空？小哥带来独家的观察哦。好，这礼拜几乎天天上涨，只有昨天小跌，但是每天都没有量，每天都没有量，每天都没有量，这样的反弹我们到底要怎么看？很多散户朋友也觉得啊，我就是在等第二只脚，也没有等到啊，不如来看一下大户筹码的动向。好，小哥上次来，事先教我们抢反弹，因为急杀，对不对？好多地板股。几百档哦，那一天用力抢，好用力抢，可是现在有点 V 转的味道。那你身边或是你看筹码，大户到底有没有想要持续看多上去？有些股票是大户在看多啦，但有些股票是大户在出货。所以呢不大一样。怎么分呢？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那台股呢真的会 V 转吗？现在看起来是 V 转吗？看起来很 V 啊。看起来很 V 啊、不过筹码感觉没有特别跟上去。筹码并没有大买，那投信呢？原本是卖超，我看今天好像变买超。好，投信只卖一天，只卖一天而已，还是蛮挺的。对，那外资呢的未平仓口数其实还是都空单。是的。那散户未平仓口数呢，大部分还是多单。所以我觉得后面还是有点压力啦。好。主要原因呢，它现在遇到一个下降的反压。好。月线是下降的。嗯。所以呢，我觉得假如筹码没有很好的话。
反弹你可能要找一些获利了结。不得了，我们这一节三个来宾的想法差不多耶。差不多哈。好，那主要是筹码主力买盘力道不强。好。他们有说主力大买。是。那投信这个买超延续性哦，就变卖又变买，看之后会不会又变卖，假如有的话就比较小心一点。那外资未平仓的空单，我觉得一直都很多，就比较麻烦。好，今天还有增加哦。对哈，那资金呢？我觉得现在买什么比较安全？买位阶低关键买，是或者买美债概念。对，因为美债无论如何，还是会涨嘛，只要有降息的话。好，好，那超过个股建议呢？我们就要来看一下现行是多头还是空头。现在有些股票现行已经变成多头了，蛮多的啊。那现行多头，我们就看。主力只要波段买超呢，我们就找机会买，还是做多？还是做多。那现行空头呢，反弹只要主力卖的话呢，碰到或超过下降的月线，是。有时候是碰到快碰到，有时候像大盘现在是超过，那这种呢，我们就要找机会出场。是。因为在葛兰碧法则里面，它是一个出场的讯号。好，但是这个时间点会让大家很想做多。对。不是想出场。因为都习惯好像每天会涨了嘛，所以就会一直想做多，是，就跟之前一样，地板股的时候大家都习惯每天会跌了，就会想把股票卖出来，是，那最近呢，因为九月四号有半导体展，刚刚艾伦有提到，那所以呢，最近设备股设备厂的股价还不错。因为有太多的利多加持在这个族群上面了，对，包括明年台积电的资本支出也打暗号了嘛，应该会蛮明显的调升。对，那主力呢最近有布局一些股票嘛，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用主食来排序。好，金策啊，中沙，像中沙有关键也有在买。好，汉唐啊，亚翔啊，万润，宏硕、星云这些，三洋半你看今天很强。好，创高。对，那三洋半之前有这个波段权证进场，是也蛮厉害的。好像有讲过哈、哦。有讲过，厉害的。智胜啊，蒙利啊，金彩君华这些筹码呢，其实都这个前面都还不错啦。是。那我们就来一档一档看一下。还是帮大家再讲一下，还是每次有人问什么是主食，什么是主午。好，那主午跟主食呢，指的是。像主五呢，就是五天的筹码集中度。好，五天主力的筹码集中度。好，五天主力筹码集中度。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主食就十天了。好，是。好。那三洋半导体呢？三洋半导体各位看哦，它是纯纯的变多头了。好。因为它创了新高。是。那创新高，但主力其实还好。不过呢，它比较特别的是这个东西，权证大户。权证大户在这边买很多。可是。那这边有稍微一点卖。这个是有点卖，对不对？一开始看他有受伤，不过之前因为他之前就买很多了。对，好，那看他有点受伤，不过呢，这个最近看起来他的这个钱又回来了。好，因为在创新高了。是，所以这一档呢，我们就看权证大户什么时候出场。等于他还没出场。对，他还没出场。好，要等他出场的时候，他比较有机会转弱。不然都还蛮强的哦。是，好，来，再看下一个。啊，星云也创高啊。对，施智诚设备厂星云哈，那星云各位看，今天创高。对。它的主力是比较漂亮哦，主力买，外资买，外资也买，那投信之前也有买，那前四大分点呢，最近看起来也是连续性的买超，所以这看起来还不错，看起来没有什么败相，没有，所以如果大盘回档就且战且走，大盘回档像这个哈，星宇目前它是一个平行的布林通道，是，假如回档到一个下通道，其实又是一个不错买点哦，好，因为它的主力筹码都还不错，好，哎。那星云呢？它有发债，好可转债啊，它有发债啊、哦。不过它比较可惜还是高档发债。好，它高档发债，高档发债，麦可邓有教，对，后续营运一定要很好。对，一定要很好，因为是高档了啊、那 CB 的尾买其实还蛮捧场的，是 CB 尾买来到141，但它市值只有127，所以持有 CB 的人认为说这价格应该还没有到满，应该后面还有，后面还有。好，所以星云这个看起来也有机会，是。接下来看下一个好、下一个就要小心一点了。万润说实话对我觉得也蛮厉害，也是创高 对不对，也创高。 好，但是他常常被关是为什么、因为他常常注意、那为什么常常注意呢？因为他从低档涨上来，他是、但是他也没有别人涨得那么夸张啊。因为他从低档涨上来，他乖离这个年限啊，乖离季线啊，乖离这都是都会比较大一点，好，可能当冲客也真的多，对对，它量很大，是当冲客
真的很多。我今天万润冲很大，把人家弄坏了。我觉得，因为今天万润真的很好玩啊。那今天万润呢，各位看一下，它这边底下有一些三角形。是，这三角形什么意思呢？什么意思？代表它被注意。啊，他又被注意了，注意，不是他一直被注意啊？那你看，你看一堆注意吧，对不对？哈，不断被注意。那注意久了之后呢，就会被处置。你看这段期间就是被处置，被关了，被抓走了。哦，就对啊。那被处置会有一个问题，嗯，就是你买它的话，假如是五分钟处置，嗯，哦，你买它一天只能买29张，哦，那29张，因为它很贵嘛，所以29张其实也没啥问题。这个通常。会买的也不会买到那么多张，是啊。不过呢，假如遇到20分钟处置，嗯，一次只能买0张，因为你没有入金的话就不能买了。好，要入金很麻烦。对，要入金哈，那入金呢就有几个步骤嘛哈，有的人就得跑银行，嗯，假设你没有做约定账号的话，是，那你要跑银行就很麻烦，嗯，所以呢，只要一进处置的话，通常买盘会比较少一点，嗯，啊，然后。刚刚下午6点是怎么了？公布了，公布怎么样？他被关了，又被关，他被关了。所以从下礼拜开始呢，他是20分钟处置。好，等于今天爆量留一个上影线。对，好，有人在绕跑了，有人在绕跑，好，有人在绕跑，不想被关。但是主力都怕被关嘛，因为被关麻烦，卖要等20分钟嘞，是啊，要等很久嘞。好，所以他今天被关了，所以我们说要小心被关，买盘不济。好，我觉得圈钱买真的是真爱了，太麻烦了，这太麻烦 了，所以每次到20分钟，这一开始都会走势会比较美丽一点。好，所以万润呢要留意。好，再来看下一个金策。哦，这个高点在很高的地方，是 很冷啊，真的高点在那边。对啊，中华金策。好，它测试界面场金策啊，它是最近的筹码比较漂亮喽，主力买，外资买，好，所以我觉得筹码不错。好。也真的修正很多了啦。那比较特别的是呢，它有一个关键分点叫凯基台北。凯基台北不是隔日冲吗？对，没有，在凯基台北在金策呢，它比较是真爱。哎呦，所以你看一下这边是连续买哦。嗯。哦，那凯基台北在金策呢，我们视为关键分点。是。关键分点在最近呢是有在布局的。嗯。那长线而言呢，它也应该在一个低位阶了。是。哦，所以我觉得这张股票还不错。嗯。哦，好，来看这个。中低位阶的股票，好，这就是叫你不要太兴奋的那一天。好，8月5号，那天还穿绿色，还有网友说你干嘛穿绿色？都跌那么惨还穿绿色？就跌1800点不穿绿色，什么时候穿呢？但是很明显，你今天就没有那天兴奋啊。啊，没有，那天超兴奋，好不好？我有买9985、987的那个9987的。联发科是，我都说我有买了，那结果隔天联发科你知道怎么样吗？涨停板，涨停板哎，好，联发科涨停，那现在联发科已经1200多了。对，如果抱着的也是赚一大段，赚一大段，所以我们说低档出大量哈，这真的是一个好买点，好，不要怕了，好，很多人都会怕，因为会怕才会有这个量啊。好，会怕的话就真的想反弹，跟你讲的一两天就闪人，就怕，对啊，好，那不用怕。哦，联发科，你看高档跌下来打60多，都是一个不错的这个买的讯号。是。那最近呢，有些股票，嗯，还有。那你看高档跌下来打60多，都是一个不错的这个买的讯号。是。那最近呢，有些股票，嗯，还有，还有。但可惜的是，它的量没那么大。而且现在可以选择应该变很少。变很少，变很少啊。最近的地板股，以前地板股是好几页嘛。对。我昨天看地板股，都一页就没了。一页就没了。一页就没了哈。那地板股最近有出现的是台骏，它的关键分点呢是黄永昌民权，是，那这个关键分点它也是库藏股十四分点哦，最近都有一直在买股票，自己人，嗯，自己人哈，好，那这几个呢，就最近这个有在买的这个股票的分点，像康和镇啊、凯台北啊，嗯，还有巨亨的台金高雄，这买很久了，巨亨本来就在高雄嘛，地缘性分点，对，那联发科呢，这台证院它在这个位置就大买。其实那时候我就有看到台银证券大买，所以我抢反弹的时候义无反顾啊，因为关键买再加上地板股哈，这个我们叫做双地，好，就地板加地缘，是，这双地的我们都会买，好，义无反顾都来了，义无反顾的大买，好，来看下一个，台骏是软板厂，各位看一下，大盘已经弹成这样了，台骏还在过8月5号，你知道吗？
他的股性真的差。对，股性真的差。他还活在八月五号。对，那他比较讨厌的是他地板股也刚好过两倍量。他没有像联发科一次三倍量。哦，所以它的量呢，我觉得没有爆出来，有点可惜。好，它就是在一个不上不下的状态，就对了。对啊，因为那个法说也讲太烂。哦。法说也讲太烂。是。好，那不过比较特别的是哦，就是这个特定分点，最近呢每天都买个四五十张。特定分点就是像刚刚讲的，讲、嗯、对华人说的明确，它关键分点，厉害的分点，可能在捡便宜，慢慢捡、嗯。我觉得它在捡便宜中、嗯，因为殖利率它蛮漂亮的哦。是。他们这个最近都配五块。那配五块呢？股价来到了这个八十块以下，是哦，它的殖利率就是今年的低点区了、哦。对啊，它殖利率目前是6%多呢。是，那台股现在6%多其实不多，嗯，哦，所以说台骏这个，我觉得这个位置，又有地缘买，又是前几天的地板股，那整个股价看起来又在这个八月五号的位置。好，对了，这看起来还不错了。低档关键买高殖利率。嗯对，好，每次台股涨上去，其实我们就反向找这些。对，对就只能反向找这些啊，因为涨多了去买总是危险一点。是，好，那最后呢，这个还有一些，我们要特别讲一下，可成呢，哎，我觉得最近我来都大场面了。好，他上次来刚好就是老板被抓走嘛，对啊，对。那老板那次我们有讲嘛，哈，那减掉搜索商说他们。这个内线交易赚了1000多万，库藏股对不对？啊、哦，对啊，1000多万，然后十几个人平均不是才100万吗？好，那其实我们有去研究可成，光台南分点在这10年来哈、嗯，这十年来他们赚多少钱你知道吗？台南分点不算除息哦，赚了200多亿。200多亿是纯股价上的操作吗？他有低买高卖是。那我觉得我们只看到价差而已哦，那除息部分都没看到，价差就赚200多亿，价差就200多亿呢、嗯，所以呢，这些分点赚的是大海洋啊，是，你那些1000多万根本是漱口杯，那可成呢，我们来看一个比较特别的东西啊、哦，好，它光领利息呢，对，就高达100亿，我记得有一次我们围在一起算它的利息，哦，那这个因为它的财报刚出来，是。哦，财报刚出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有没有验证这件事。利息收入，对，113年一月到六月底，居然赚了56亿。好，光利息收入，好，半年56亿，嗯，全年100亿，所以上次大家算的还真准，还真准，还真准，还真的100亿啊。那这100亿呢？哎，不过最近好像像昨天呢，哇，昨天那个很刺激，这个数据公布8:30，好，那指数就冲出。那我就看到那个债券的殖利率也冲出，也喷出，对。然后债券价格就往下杀啊、哦。那这昨天呢是这2年债殖利率创4个月最大涨幅，是喷出了。嗯。不过我今天看那个很多公司债其实都没有跌。好，因为毕竟喷出的是公债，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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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公司债它反而因为景气好的关系哈，一律解除不一定要跌。对，好、哦，那所以今天盘中就是公债跌，是公司债没跌，然后公司债还反而涨。那这个对可成而言，它有太多的债券了，所以各位呢，只要这个大盘一震荡，其实可成它就是一个比较安全的标的。好，美债概念股，美债概念股，因为到目前为止，它还在这个股价净值之下，是，那股价净值之下就感觉这个有人用这900多块去买你1000块的钞票的感觉了，好。然后股价很强势啊，股价最近真的蛮强的哦、嗯。那我们来看一下，我在这里上节目呢，是，就那么巧哈、哦，就那么巧，就这么巧。那我在那天说，我那天当然有买，嗯，那一天我们还查分点，台人还买一堆，好，台南人那天也共襄盛举，也共襄盛举，也义无反顾。对，好，那个时候买到现在哈、哦，它又涨了30块，是。所以也是涨蛮多的，它是一个美债概念股。好，那地缘分点，地缘分点其实在低档他们就买很多，是，低档买很多，所以地缘分点买你就不用担心了。那可成呢，这个我大概什么时候要等到它的营收开出来，是，它最近营收其实都还好，不过上个月营收还不错，等到营收开出来，我们看到地缘分点开始大卖的时候，股价净值比已经超过1的时候，那时候才是可成的卖点。好，目前为止看起来不是。
等于现阶段你用筹码来看的话，两个礼拜前就是满满的地板股，这时候就是一个超跌区。但现在地板股只剩下一页了，大家也要比较居高思维了。就从筹码的角度来看是如此。是的。好，这边非常谢谢全程小哥。谢谢。好，这段节目三个来宾哦，从法人的动向，从技术线型的形态，从筹码的角度，都认为其实下个礼拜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压力的，所以要不呢，我们就选择有金钟罩体的，要不就是要筹码要好，要不然就是右侧动能的状况持续。总之，一定要记得你买进的理由跟持有的理由一定都要存在哦。好，今天非常谢谢多位来宾哦。台股又过了一周，这一周跟上周的风景是截然不同的，不断的往上垫，但没有量。下个礼拜倒是专家们都是提醒风险哦，也希望今天理财的单秀对您投资有帮助，下周再会了，拜拜。